曾拍摄电影《激战》《红海行动》的武术指导林志华于28日晚突然离世。林超贤得知消息后表示，他不吸烟不喝酒，运动量很好，很少有病，听到这个消息很愕然，很不开心。而在《红海行动》中扮演蛟龙突击队队长的张译也表达追思，《红海行动》的拍摄太不容易，但是因为有您就变得没那么艰难，特别感谢您对我们的辅导，感谢您对我这个瘸子的关照，更感谢您对电影的付出。亲爱的林老师，愿来世您可以选一个不那么辛苦的职业，但如果还做五指再合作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